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的亚洲大眼睛节目。今天我们要讨论的是台湾近10年来遭遇的最强台风盖尼。这场风暴不仅在台湾引发了洪水、山体滑坡和大范围停电，还导致多艘船只沉没，造成人员伤亡。高雄等地区受灾严重，造成5人死亡、数千人受伤，并导致数万人被迫撤离。甚至在菲律宾和中国福建省也造成了重大影响，导致更多人员伤亡和环境灾害。这次台风事件不仅让我们感受到自然灾害的威力，更提醒我们要加强预防和应对措施。面对这样的挑战，我们需要从历史和数据角度来看待，并从中学到教训，提升应对能力。本期节目我们将从多个角度探讨这次台风的影响，并敬请期待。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。台湾在这个周三面临了近10年来最强的台风盖米。台风在台湾南部的城市高雄引发了严重的洪水，造成5人死亡，多达500人受伤，数以千计的家庭被迫撤离家园。高雄1名驾车者被树压死，花莲1名女子因建筑物部分倒塌而丧生，第3人因泥石流袭击高雄的2栋房屋而死亡。此外，台南南部有1名男子被树压死。这场风暴的强烈程度与带来的灾害，让当地居民陷入无比的恐慌和不安。在这场风暴的摧残下，台湾的交通与经济活动几乎陷入瘫痪。周四，台湾多个城市的学校和办公室连续第2天关闭，股市暂停交易，数百架国内和国际航班再次被取消。台湾国防部宣布，年度汉光演习因天气原因提前1天结束，部队被派往协助地方政府进行灾害救援工作。高雄港外一艘在风暴中挣扎的货船最终沉没，这艘船上注册于坦桑尼亚，载有9名缅甸船员。据台湾消防局局长萧万章表示，这些船员在船沉没前紧急穿上救生衣，跳入波涛汹涌的大海中。救援行动于下午3点30分正式展开。恶劣的天气条件严重阻碍了搜救工作，但下午晚些时候，2名船员被成功救起，并被带到警察局。台湾海巡署表示，当局继续扩大沿岸巡逻，找到另1名船员，并誓言将继续搜寻其余失踪的船员。台风盖米并未止步于台湾，随后它向中国福建省移动。于周四晚间登陆。中国国家广播电视台 CCTV 报道，福建省已启动紧急应对措施，航班和火车被取消，超过24万人被迫撤离家园。台风在福建省引发了巨浪拍打海岸的震撼场面，沿海地区的主要交通干道和基础设施也遭到了严重破坏。据中国官方媒体报道，该省的撤离人数达到15万，主要来自沿海渔村。在盖米台风来袭前，菲律宾也遭受了这场风暴的猛烈袭击。台风加剧了该国的季节性降雨，导致洪水和山体滑坡，造成20人死亡。一艘载有140万升油的油轮在马尼拉附近沉没。当局正在紧急应对这一大规模的油污泄漏事件，警告说这次泄漏对海洋环境的影响可能十分严重。据法新社报道，55岁的街头小贩塞纳达库尔达表示，他卖的食物和所有资本都被洪水冲走，现在一无所有。台风盖米的破坏力是显而易见的，它给台湾和邻近地区带来了巨大的破坏和无数的悲剧故事。台湾气象局表示，台风中心于周四早晨4点20分左右离开台湾海面。台风的强度有所减弱，但影响将持续数天。台湾中央气象局局长郑家平表示，台风的影响将延续到周五。总统赖清德建议人们尽量避免出行。全岛约有近8000人被临时安置，前景不容乐观。在中国福建省，国家水利部发布了第2高级别的洪水警报，警告可能有极端强降雨，导致河流和湖泊水位上升。福建省沿海地区的巨浪拍打住海岸。当局已经撤离了约15万人，主要来自沿海渔村。浙江省舟山市的客运航线被暂停3天，福建省福州和泉州以及浙江省温州的大部分航班被取消。广州铁路部门也暂停了部分经过台风影响地区的列车。北京亦因夏季风暴经历了大雨，当局在周三晚间升级并发布了红色警报，预计大部分地区将有超过150毫米的降雨量。当台风盖米继续向中国福建推进时，马尼拉湾的漏油事件担心会对当地环境造成巨大影响。海岸警卫队发言人阿曼多·巴利洛警告说，这次漏油事件的规模可能与去年2月在东方明都洛省发生的漏油事件相当。
该事件造成了珊瑚礁和红树林的巨大损害，影响了数万名渔民和至少6个省的海滩度假村。在台湾，这场台风的影响远未结束。尽管台风盖米在星期四已经减弱为强烈热带风暴，但它的残余仍然覆盖台湾，继续带来强降雨和干扰。卫星图像显示，台风盖米正在向中国东南部移动，预计将在福建省降落。对于当地居民和救援人员来说，这场灾难带来的挑战远未结束。未来的几天仍然充满了不确定性和危险。在这个大自然的威力面前，台湾、菲律宾和中国人民展现出了无比的坚韧和勇气。他们面对风暴，迎接挑战，展现出人类在灾难面前的团结与力量。无论是救援人员的全力以赴，还是普通市民的互助互爱，都让我们看到了希望与光明。在这场风暴之后，生活将继续，人们会重建家园，重新开始。盖米台风让我们深刻意识到，自然的力量是多么强大，人类在这个星球上依然有很多要学习和适应的地方。请大家继续收看节目第6度百科，对关键内容进行背景介绍。台风盖米是台湾近10年来遭遇的最强台风之一，对台湾及邻近地区造成了严重的破坏和重大损失。这场强烈的热带气旋在台湾引发了洪水、山体滑坡和大范围停电，并导致多艘船只沉没，造成人员伤亡。盖米台风在侵袭台湾时，最高风速达每小时205公里，相当于大西洋的3级飓风。这场台风在宜兰县登陆，带来了强降雨、强风和危险的风暴潮，随后向台湾海峡移动并进入中国福建省。台湾的高雄等地区受灾严重，洪水泛滥，泥石流肆虐，造成至少5人死亡，数百人受伤，并导致数万人被迫撤离。在高雄附近，一艘载有9名缅甸船员的货船因恶劣天气沉没。尽管救援人员迅速展开搜救行动，但由于风暴影响，救援工作进展困难。截至报道时间，仅有部分船员被救起，其余仍有数人失踪。台风盖米也对台湾的日常生活造成严重影响，多个城市的学校和办公室被迫关闭，股市暂停交易，大量航班被取消。台湾国防部因天气原因提前结束了年度汉光演习，并派遣部队协助地方政府进行灾害救援。同时，这场台风在前往台湾的途中加剧了菲律宾的季节性降雨，导致洪水和山体滑坡，造成至少20人死亡，并引发一艘邮轮沉没，油污泄漏对环境造成严重威胁。菲律宾当局正在加紧控制油污泄漏，以防止进一步的环境破坏。在中国福建省，当地政府已经启动紧急应对措施，航班和火车服务被取消，超过24万人被迫撤离家园。台风登陆后，预计将给包括首都北京在内的内陆地区带来大雨，当局警告可能出现的河流水位上升、山洪爆发和城市积水等灾害。此次台风事件再次提醒人们，随着气候变化，热带气旋的强度和破坏力正不断增加，对沿海和低洼地区构成重大威胁。各国政府和相关机构必须加强预防和应对措施，以减少灾害带来的损失和影响。总的来说，台风盖米在台湾和周边地区引发了一系列灾难，从船只沉没、洪水泛滥到大量人员受伤和失踪，对当地的基础设施和日常生活造成了严重破坏。这次事件强调了在面对自然灾害时，提升应对能力和加强预防措施的重要性。欢迎大家进入6度探索的辩论环节，我们从正反2个角度对本节目进行辩论，请出我们的辩论高手楚天舒、谢琪琪。我是楚天舒。我是谢琪琪。各位观众，这次台风盖米的强度和破坏力让人震惊，但让我们先冷静一下，从历史和数据角度来看。台湾是一个常年受到台风侵袭的地区，这样的自然灾害并非新鲜事。根据台湾气象局的数据，台风季节每年都会带来数十次风暴，其中不乏像盖米这样的强台风。说实话，这次的灾害虽然严重，但也不是前所未见的。楚天舒，你这是在洗的吗？这次台风明显是近10年来最强的，甚至比起2016年的莫兰蒂台风还要更具破坏性。
你说的这么轻描淡写，就好像这次5人死亡、数千人流离失所是小事一样。这次台风的影响范围不仅限于台湾，还波及到中国大陆和菲律宾，死亡人数已经超过25人，这可是触目惊心的数字。琪琪，我可不是在洗的，只是在提供一个更全面的视角。历史上，台湾每年都面临台风的威胁，这次是特别强，但我们的应对措施也更成熟了。看看台湾国防部提前结束汉光演习，迅速投入救灾工作，这不正是我们学到了教训，提升了应对能力吗？再说，天灾无法完全避免，但我们能做的是最大限度的减少损失。楚天舒，你这么说就像是在对一个刚摔断腿的小孩说，你摔得很好，至少学会了走路。这次台风明显显示了我们的脆弱。你提到的应对措施，其实只是亡羊补牢罢了，问题是为什么我们不能在灾难来临前就做好充足的准备？为什么总是等到灾难发生后才说我们学到了教训？你把这说成是一种成长经历，但对那些失去家园和亲人的人来说，这种成长太过沉重了吧？琪琪，我并不是要轻视这次台风的严重性，而是想强调我们在灾难应对方面的进步和努力。你知道吗？2017年墨西哥湾的哈维飓风造成了超过1250亿美元的损失，但那次美国政府的快速反应和救援行动受到国际社会的认可。我们台湾虽然面积小，面对的挑战不小，但我们的救援行动和应对速度也不容小觑。总的来说，我们不能只看到问题，而忽视了进步。楚天舒，我明白你的意思，但这次台风的教训告诉我们，进步远远不够。你提到哈维飓风，那是个好例子，但我们有没有达到那样的应对能力呢？显然还差得远。这次台风让上百万人停电，数千人无家可归，这么多的问题摆在眼前，我们不能自我安慰说我们已经进步了。我们需要的是更全面的防灾措施、更完善的基础设施，以及更多的国际合作。否则，面对下一次台风，我们可能还是会面临同样的困境。请大家继续收看节目的六博士的分析评论。哈喽，各位大眼睛的读者朋友们，今天咱们要聊聊一个惹人心惊胆战的话题——台风袭击。这次的主角是盖米，一个让台湾和邻近国家都饱受摧残的风暴。这次事件让我们看见了天灾无情，但也让我们见证了人性中的勇敢与团结。首先，让我们把时间调回到那惊心动魄的周三，在台湾，盖米台风带来了近10年来最强的风雨，直接让高雄这个全台第2大城市陷入了洪水的危机。5条人命不幸在这场灾难中失去，1艘货船更是被暴风雨击沉，还有6名船员失踪，救援人员在恶劣的天气下展开搜救。这个场景简直可以拍成一部灾难大片了。各位说是不是？据说这次台风的破坏力还不止于此，它甚至在前往台湾的路上，顺便在菲律宾施展了一番魔法。结果呢？洪水、山体滑坡，那儿的朋友们更是受到了严重的打击，20条人命在这场自然灾害中逝去。特别是马尼拉附近，一艘载有140万升油的油轮也硬生生被大自然的力量给掀翻了，油污泄漏的问题让当局焦头烂额。其实，这场台风对于台湾的影响不仅仅是洪水和船只沉没，学校、办公室关闭，股市暂停交易，数千人被迫撤离，甚至还有一位驾车者和一位因建筑物倒塌的女士不幸丧生。大家说，这样的场景是不是像极了末日电影？然而，这一切还没结束。盖米台风在周4早晨稍微休息了一下后，马不停蹄地杀向中国福建省。
当地早就启动了紧急应对措施，超过24万人被迫撤离家园。哦，对了，台风还在菲律宾留下了22条人命，让总死亡人数达到了25人。你能想象得到吗？这简直像是在和自然界的魔王对决。福建省的朋友们也没闲着，巨浪拍打着海岸，当局紧急撤离了约15万人，主要是沿海渔村的居民。浙江省舟山市的客运航线也被暂停3天。这里的朋友们，别忘了跟小编分享一下你们的经历呀。最后，盖米台风在台湾的影响也让我们不得不思考，气候变化真的影响到了台风的强度和频率。专家们说，这些极端天气现象越来越常见，而且变得更加猛烈。这种情况下，我们不仅要提升应对自然灾害的能力，更要开始思考如何从根本上解决气候变化问题。总结来说，这次的盖米台风让我们真切地感受到了自然界的无情与强大，但同时，我们也见证了全球各地民众在灾难面前的勇敢与互助精神。希望受灾的朋友们能早日恢复正常生活，我们也应该从这次事件中学到更多，为未来做好更充分的准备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希望大家在灾难面前都能保持冷静与坚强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台风盖米于周三横扫台湾，带来毁灭性的影响。这场风暴被称为近10年来最强的台风。台湾高雄市的街道被洪水淹没，造成5人死亡，数千人被迫撤离。随住台风的肆虐，台湾许多城市的学校和办公室连续第2天关闭，股市也暂停交易。根据 Telegraph 的报道，高雄一名驾车者因树倒被压死，花莲则有一名女子因建筑物部分倒塌而丧生。高雄的2栋房屋被泥石流袭击，造成1人死亡，另1人被困，最终获救。台南南部的另一男子也因树倒而丧生。这场台风在台湾西南海岸引发了重大海难，一艘缅甸船员驾驶的货船在恶劣的天气中沉没，9名船员被迫穿上救生衣逃生，并漂浮在海中等待救援。台湾消防局局长萧焕章描述了这一混乱的场景，表示他们掉进海里，恶劣的天气条件极大地阻碍了搜救工作，直到下午3点30分才得以开始，并动用了救援飞机。到周四晚些时候，台湾海巡署成功找回了3名船员，并扩大了沿岸巡逻，寻找其余失踪船员。在屏东县，一艘印尼货船在海滩上抛锚，当地电视画面显示巨浪拍打住船只。幸运的是，这艘船并未失去动力，也没有发生油泄漏事件。The End 报道。在台湾登陆后，台风盖米向中国福建省移动，当地启动了紧急应对措施，超过24万人被迫撤离，并暂停了所有列车和航班服务。福建沿海地区巨浪拍打住海岸，当局已撤离了约15万人，主要来自沿海渔村。在中国，福建省已经是今年第3次遭受台风袭击，也是最强的一次。台风登陆后，预计未来3天将给内陆地区带来大雨。包括首都北京在内，这些地区已经连续多日被雨水浸泡。中国当局警告，河流水位上升，山洪爆发和城市积水的风险增加。北京因此发布了红色警报，预计大部分地区将有超过150毫米的降雨量，部分地区24小时内降雨量将超过200毫米。在菲律宾，盖米台风加剧了季节性降雨，导致洪水和山体滑坡，造成20人死亡。Telegraph 报道，一艘载有140万升油的油轮在马尼拉湾附近沉没，当局正在努力控制油污泄漏。这场油污泄漏事件可能对海洋环境造成严重影响。海岸警卫队发言人阿曼多·巴利洛警告说，这次漏油事件的规模可能与去年2月在东方明都洛省发生的漏油事件相当。该事件造成珊瑚礁和红树林的巨大损害，影响了数万名渔民和至少6个省的海滩度假村。马尼拉首都的居民和商家正在清理被水淹没的街道，将浸湿的床垫、垃圾袋和其他碎片堆放在街道上。55岁的街头小贩塞纳达·库尔达告诉法新社，他的房子被淹没，卖的食物也被冲走。他无奈地说：“我所有的资本都没了，我现在一无所有，那是我唯一的生计。”这场台风的破坏力令人生畏，专家指出，气候变化增加了风暴的强度。
导致更频繁且更剧烈的降雨、山洪爆发和强风。台湾的搜救行动仍在继续，政府也在进行后续的灾害救援工作。台湾国防部宣布，由于台风影响，其年度汉光演习已提前结束，部队被派往协助地方政府进行灾害救援。数百架国内和国际航班再次取消，交通受到严重干扰。The Independent 指出，这场风暴的影响还将持续数天，当地居民被建议避免不必要的出行。总结来说，台风盖米以其毁灭性的力量席卷台湾和菲律宾，不仅造成了重大人员伤亡和财产损失，还对环境和社会生活带来了深远的影响。这场风暴提醒我们，面对自然灾害，只有提早预防和有效应对，才能最大限度地减少损失和痛苦。随着气候变化问题的日益严重，我们必须更加关注和应对这些极端天气事件，以保护人类和地球的未来。谢谢大家收看六度探索，这是一个由科学家、经济学家、媒体人、工程技术人员合作建立的新型媒体。网友与六度 I 参与合作完成各种内容，这些内容不能作为任何决策或法律的意见。这是一个新型的试验性媒体方式，我们希望得到大家的支持，修正错误。网友可以参与讨论，也可以向万能的六博士提出你能想出的任何问题。六度世界网址是6，Well， 请介绍给你的亲朋好友。Ancient law, ancient built